今天是6月3日，天气预报是室外温度35度。那么我这两个房车呢，是一个拖挂，一个 B 型。我们现在看看车里的温度是多少呢？哇塞，这个车里的温度40度啊！我这个 B 型房车呢，温度计显示40度，也就是说，室外温度、车内温度比室外温度要高5度。这个还摸的温乎乎的，虽然我今天呢还是停在阴凉处，但是这里头呢依然跟蒸桑拿一样，整个全部是烫的。所以夏天这个房车呀，隔热保温啊，这个肯定在我们目前来掌握的情况来说，确实是一个很大的难题。我们来现在看看我这拖挂。这拖挂车的箱体呢是三明治的，跟这个 B 型房车呢是不一样的。哇塞，看看我的拖挂，拖挂也是比较闷啊，比较闷。但是拖挂呢，我们目前摸的这个箱体来说呢，还不是太热啊，不是太烫啊。那么我们看看这个温度。哦，这个温度比这个 B 型房车呢稍微的低啊，也就是拖挂房车是36度啊，37度。那么我们 B 型房车呢是40度啊，这说明就是说这个箱体不一样啊，这个它这个隔热保温啊也是不一样的。现在在这个温度情况下呀，如果我们开这个通风，啊，空气流通呢，还可以在里头待着。但是呢，如果你要是没有这个通风，或者室外非常热的情况下，你没有空调还是不行的。我们现在把它空调开，啊，我看看这个，这是我的12伏的这么一个空调。我们看看打开以后，这个车里头一会儿的温度能降到什么程度？啊，我们现在呢，去把 B 型房车的这个空调也去打开。B 型房车呢，由于它是这个铁皮啊，它是导热的，所以铁皮的越晒它越厉害。我们现在把我的12伏空调打开。好了，我现在用遥控把它启动了。我们把它调到这个强冷模式啊，所以我这两个车呀，感觉就是拖挂房车的这个箱体呢，略比我们这个 B 型房车这个箱体呢，它的温度呢稍微啊比这个 B 型房车的温度要低一点，因为它有个渗透啊，就是说板子的渗透的时间、照射的时间呢，这个有一个过程。啊，因为毕竟是三明治的这么一个7公分的一个箱体板，那么我们铁皮呢，虽然大家都知道啊，做这个隔热保温，但是做隔热保温呢，它毕竟是个铁皮，铁皮一边晒它一边导热啊，所以说它的渗透要比 B 型房车呢，它要渗透的要快。所以现在我两个车的空调啊都是12伏，我开了啊。那么夏季的这也是检验我们空调的这么一个关键。很多人说呢，这个空调有没有啊都无所谓。我个人感觉啊，这个没有空调在车里头啊，不单单是我们房车的问题，就我们的小车，如果你没有空调，你在车里头啊，你是根本待不住的。所以今天呢，我这个外头呢虽然是35度啊，太阳我还没有把它晒到里头。如果我们要是它太阳晒到外头啊，我估计这个车啊起码有50度啊，起码有50度。所以说夏天这个房车出行啊，就应了那句话啊，随季节而走。冬天呢往南方走，这个夏季的往北方走啊。但是这个途中的过程啊，
这个温度来说呢，对我们来说确实是一个考验啊，确实是个考验啊。我现在已经开它了。我这两个车呢，这个电池配的啊，前车是400锂电，后车呢拖挂是250的胶体电池啊。可能这个250的胶体电池呢，要带这个12伏空调呢，它肯定不如前车的磷酸铁锂电。小风非常舒服啊，非常舒服。但是呢，说到这儿呢，可能有人啊，很多私信我问这个空调到底是家用空调好呀，还是房车专用空调好，还是12伏空调？我负责任的说啊，肯定是家用空调好啊。但是家用空调呢，由于我们的电啊，它是220的，所以说呢，它的功率呢相对来说比较大。那么我们一般房车呢，像 B 型房车呀，像包括我这个4.2米的拖挂哈，用这个12伏的这个制冷哈，它已经够了啊。所以说我们在选择房车过程中呢，肯定有弊就有利。所以这个每个选择呢，我觉得这就根据你的车型和每个人的需求呢，来决定你的选择。